女性温柔的迄面。好来，咱来读一遍，好无？来读这个歌词就好吼。来，对玛利亚出世耶稣，你有肯定妇女地位，欢喜接纳姊妹热情，甲你同工服务人类。好，第一站来吼。对玛利亚出世耶稣，你有肯定妇女地位，欢喜接纳姊妹热心，甲你同工服务人类。第27看卖啊，来，亲像上帝。无限天堂，保护全地，照顾人民，让我自然表达感情，春秋夫妻同建关系。真特别的歌，总是经伫圣诗内底，我相信。也显出真特别的气味，所以当咱礼吟的时阵，爱会记得，因这条歌上时也是为咱生命中的女性来祈祷。我相信咱每一个人生命中，至少拢有一位女性，伊对咱真要紧的地位，至少总是不止一位吧。咱生命中。有侪的女性，伫咱的生命中，在座我相信拢是共款，包括妇女嘛共款，伫咱生命中拢有一位，至少一位要紧的女性，随上不止一位，因为安尼，咱也透过安尼来孝念，来记得咱生命中这个女性甲咱中间的关系。愿上帝恩典，甲咱做伙伫地。请咱准备心。牧师、兄弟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这是礼拜时间到了，请大家将手机关静音。请作业。
我要时时学老耶和华，学老伊的话，要常常伫我的喙。我的心神要因为耶和华来夸口，谦卑的人听见也要欢喜。恁甲我着学老耶和华最大，三甲尊伊的名最悬。这是内吟圣诗304首，304首，我要学老。请起立吟全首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约翰有听见，隆重受伤惊日，因即这出声学老主生命。有人在祈祷。有人在唱歌，因即这出声学老主生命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因这声称赞，欢喜学老出歌。将一切学老眼光归上帝，眼光归前辈，眼光归圣经，眼光归上帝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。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愿做你家己，自愿我永远天父，你用听堂来创造阮大家。阮要尊重你，阮要称赞你，愿尊贵眼光归你到万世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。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要学老，我主上帝。请委员徛伫咱的做咱的信仰告别，伫圣诗的头前，请咱的信仰告别。我信上帝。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，定十架，死埋葬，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做活，上天，打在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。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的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免。请坐。启应文第36篇，上时也是诗篇的箴言第8篇。启应文36，我来刻，大家来印。着听智慧得叫，苍蝇在出声。智慧伫路边悬的所在，徛伫是路口。智慧伫城门口，伫人在出入的所在大声话。众人啊，我叫恁。世间人啊，我对恁讲。憨直的人啊，着学习精明。愚戆的人啊，要追求苍蝇。着听我要讲极好的事。
要论正直的代志。伫创造的起头，上主先造我。自古以来，我是伊头一个创造的。伫上起头，伫创造世界以前，对古早伊造我，我出世的时，还未有深渊。嘛也未有海洋。我出母胎的时，大山也未受造。小山嘛也未形成。迄时大地甲田野也未创造。连地上头一块部分嘛也未有。也未安置强冲，也未伫海面画地平线。迄时我已经伫遐。伊伫空中布置云彩，互深渊的水环冲出来，互海底定界限，互海水袂搬过界，互大地的地基。迄时我已经伫遐。迄时我伫伊身边做师傅头，逐日互伊欢喜。我不时伫伊面前欢喜快乐。伊以爱互人徛伫的世界。欢喜伊创造的世界人。当我的囝着听叹我，尊贤我服务的人真有福气。着听教师来得到智慧。毋通有决。听叹我的人真有福气。因逐日伫我的门口等待，伫我的门边咧听候。找着我的人，就是找着性命。伊会对上主得到恩惠。祈祷，咱请吴秋红长老娘。咱三甲阿头来祈祷。慈悲疼痛的天父，阮的主，感谢你顾惜阮，经过一礼拜久的时间，互阮阁有机会通一只自集。伫即个圣的主日，感谢你临在伫阮中间，阮众兄弟姊妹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来朝见你，来献感恩的祭，也用心灵甲真实来敬拜服侍你。愿主上帝，你欢喜接纳，阮也要来领受你通过妇人牧师所透放的信息，互阮会当搁较有智慧来了解你的心意，也照安尼来行。主啊，阮伫生活中时常得罪你，离开你的道路，搁浪费你的恩赐，求你赦免阮的罪，也教示阮学习来原谅得罪阮的人。今仔日是主你所赏赐互阮的安息圣日，也是妇女事工的纪念主日。求主互阮袂当提醒阮家己，也提醒阮身边的兄弟姊妹，互阮大家伫有限的生命中，袂当搁较看重属天的代志。主求你帮助阮，赐阮智慧甲力量，互阮大家愿意谦卑来领受呼召，尽心尽力来服侍。赐阮信心的脚步来跟对你，因为阮知一切只有我靠你才会得胜。透过阮的祈祷，主你要亲自带领阮桃园教会所有的姊妹甲兄弟，互阮会当做伙来分享主你的听，阮三甲合一来宣扬，来复兴主你的福音。主啊，阮也特别将桃园教会每一位姊妹的需要，拢带到你的面前。恳求你的祝福，甲你圣神的馈力，降临伫阮每一位姊妹的身上。主啊，求你也互阮每一个人拢知，你会伫你应景的日子内面，照着你的富足来供应阮的需要。主啊，像是阮也将今仔日的礼拜，对头甲尾拢摆咧伫你的面前，求你的灵甲阮三角一地，也愿你的听继续伫阮中间。愿安尼祈祷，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，阿门。
即时来共读今仔日圣经。今仔日圣经则是《路加福音》第8章11节到21节，和合本第90页，汉语本第76页。圣经《路加福音》8章11节到21节。这个譬喻就是安尼，真理就是上帝的道理，路边的就是人听见道理，魔鬼就来，对因的心内将道理抢去，免得因信来得着救。伫石段顶的，就是人听了欢喜承受道理，若是因无根。是暂时性尔定，拄着试炼的时就背让。落伫切仔内的，即个就是人听了就去，互伫生的挂路、火柴、烟乐所压迫，就结无成粒。伫好的土地，即个就是人。用好佮善良的心，听道理来接受伊，佮吞忍来结实。无人点灯用器具来砍伊，也是下伫面床下，就是下伫灯台顶，互人来的人看见迄个光，因为无有隐密，也将来无露现的。无有秘密，将来无互人佫露现的，所以恁着谨慎，怎样来听？因为既若有诶，要互伊；无诶，连伊家己尔做有，要互伊抢去。耶稣诶老母甲兄弟来就近伊，因为人多。要着棍碗，有人甲伊讲：“你的老母甲你的兄弟徛伫外面，爱要看你。”伊应讲：“我的老母甲我的兄弟，就是迄个听上帝的道理来行的人，为上帝听伊话，搁去行的人。”学老，请小诗班。小诗班，奇妙精神。
正道。今仔日牧师要正道的题目是听搁行，请吴妇人牧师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愿上帝稳定，甲咱做伙伫地。请咱咱边仔的人，虽然咱小可无啥公平，因为我将喙暗来摕掉啊，所以你应该有发现，总是我毋望我将喙暗摕掉这样代志，未来伫咱中间嘛会发生。我毋望这样代志伫咱中间嘛会当发生。意思就是有一天，我相信即天无偌久啊，即天会伫咱中间，咱所有人拢会当用真正的面貌来看人，因为咱嘛毋是迄种互人袂看见的人。所以做摆拢惊看一半尔，对无？未来会大家拢互相看见。愿上帝稳定，甲咱做伙伫地。我要请咱，虽然惊会当看一半，总是咱嘛袂当凊彩甲边仔的人，这个握手拥抱嘛袂使，所以请咱甲边仔的人讲一点，用迄个微笑吼微笑，迄个抛媚眼的方式吼，互你边仔的人知影讲真欢喜，甲你做伙做礼拜，所以请你甲头前后壁的人做伙讲一点仔话。所以来到教会吼，毋通只有来到教会尔吼，来到教会毋通安静来安静转去。来到教会爱甲别人有接触，安尼咱才会当真正领受到更较多上帝的温暖。愿上帝温暖，上帝的话语伫咱中间，咱做伙来祈祷。求主帮助阮，互阮听见你的话。求主开阮耳孔。求你的话入伫阮的心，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Good TV 好消息电视台，伊对开台了后，到现在有一个真出名的节目，迄个节目我有写伫顶头，这叫做崂山广告，对无？请问有看过这个节目的，请举手我看卖好无？嘿，袂少人诶，大部分诶手手放下，多谢。好，广告，这至少对清朝开始，伫闽南地区，随常伫台湾地区嘛是同款。这是一种民间的口传艺术。通常咱若感觉伊讲广告拢讲一寡阿里不达的吼，就来讲广告神啊。总是啦，较正经的，就讲广告先生。这个广告神啊，伊会运用闽南文化内底真丰富迄款的字话、押韵、四句联啊。咱捌听过四句联啊？好，伊的迄个押韵、四句联啊，真歹势，这我袂晓吼。我知影话牧师真敖。然后甚至会唱歌，唱一寡迄个歌谣。伫传统的庙埕或是大树骹就开讲，所以刘晓婷牧师，这是刘晓婷牧师开的节目。伊伫这个节目内底用真好的台语，搁讲搁唱，有时阵搁演，将圣经上帝话，就亲像古早时的广告神啊，就伫电视顶头来演出来，到现在已经超过20档啊。所以这是一个对好消息开台了后一个真固定的节目，就亲像广告神啊巧妙结合台湾本土文化，互真侪人的心有听见。这种使用台湾在地文化这款的广告，随上也是主要所当时伫巴勒斯坦这个所在主要讲故事的方式。换一句话来讲，主耶稣咧开讲的时阵，伊不只是做列比尔吼，伊同时也做当地的广告神啊。这要对什么所在看会出来？这就对这个主耶稣咧讲譬喻的时阵，
迄就是伊运用当地的广告神啊，即款的方式来讲话，就亲像咱今日所读到的即个经节共款。伫福音书的记载内底，主耶稣讲真侪譬如，换一句话来讲，主耶稣就亲像当时的广告神。所以伫基督教会真久长的历史内底，就发展出真侪无共款的解读。传统上流行咧解说主耶稣的譬如，就是这叫做寓意解经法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就是真侪人认为讲，就亲像迄个龙珠回头的故事共款，迄个老爸就亲像啥，细汉囝就亲像啥，大汉囝就亲像啥，就是这个解说的过程内底，就是每一个部分拢有伊特殊的意义。这是古早上时啊，真侪牧师伫讲台顶头，对古早开始就安尼解说这个譬如。总是对19世纪德国有一位学者叫做阿道夫·朱利尔，伊认为其实主耶稣所讲的每一个譬如，拢只有一个要点，尔。这个主张到20世纪，因为这个主张真侪人讨论，所以讨论了到20世纪尾，渐渐互近代的学者来认同。就亲像咱今日所读到的这个出名亚正的譬如，咱通常叫做亚正的譬如，也有人称作经济的譬如，也有人称作土地的譬如。这个譬如，路加上尾用主耶稣因兜的人来找伊，总是因为人真多，下客袂入去看袂到主耶稣，有人来报耶稣，然后主耶稣是安怎反应？路加福音第8章21节，咱做伙来听，咱做伙来读啦吼。这是这个新的台语译本，去年打出来，咱做伙来读看卖吼。耶稣对因讲：听上帝话，有去实行的人，就是我的老母，我的兄弟。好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这叫做结论。换一句话来讲，路加用这个故事来讲。这个譬如的结论，这个譬如的结论是讲，我想若捌听过这个故事的人，读圣经的人，拢小可知影，这个譬如所讲的，就是上尾是野伫好的土地顶头，会种子会生出100倍，会收成，会当收成100倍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这个譬如只有一个要点。就是听上帝话去实行的人，就是好的土地啦。简单来讲，就是这个譬如主要要指出来。然后主耶稣这个回答有另外一个意思，什么款的意思？就是讲，遐个主耶稣伊来到这个世间的目的。除了这同款吼，咱来到这个世间的目的嘛同款。除了咱有血缘顶头关系的家庭以外，上要紧的主要所来嘛，组织建立另外一种家庭。这个家庭主要内底主要的成员，就是遐个听见上帝话，并且愿意照安尼去行的人。所以，亲爱的兄弟姊妹。只要咱是这款的人，咱是这款愿意听见、照安尼去行的人，那安尼咱就是主耶稣的兄弟姊妹，对无？这是对主耶稣所讲的啊。用另外一种角度来讲，这叫做教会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的教会主要的目的，就是做伙组织要来听上帝话，并且。咱愿意照安尼行，讲起来真简单对无？总是要安尼行真困难对无？咱拢知影这个困难度。所以这叫做教会，也是教会本质。然后咱个人呢，咱个人专心听见，愿意去行，
对于咱个人来讲，这就叫做信用。亚正的譬如主要咧讲这样代志，一个听见的人，听见上帝的人，上帝道的人，会透过行动来结果子，上时迄个果子生出来会超过咱所想象。就亲像这个譬如上尾主耶稣安尼讲，路加福音第8章第8节，有诶落去好土地，大长起来，结实100倍。这话讲煞，耶稣佮大声讲，有耳孔通听诶人就听。总是当主耶稣应答伊诶学生，称这个亚正诶譬如叫做上帝国的二比。二比原文就是复数，所以这代表主耶稣虽然讲一个故事，总是嘛是只有主要一个要点，总是有其他的意思。大声这个譬如主耶稣讲的这个譬如，大声要讲的其实是上帝的恩典。路加福音第8章第40到第50节是安尼讲，咱做伙来读看觅，咱做伙来读哦。来，有一大群的人对逐个城市一直聚集来耶稣遐的时，伊用譬如甲因讲，有一个夜经济的人出去夜经济。好，通常咱就安尼来读过，一般咱袂注意。总是详细读，咱就会读出头一个主耶稣讲这个譬如内底一个真奇怪的代志。这个亚正的人选择亚正的方式真奇怪，是安怎奇怪？一般人会想讲，我先拉土犁桑对无？这不止现代哦，过去比尔斯坦嘛是安尼哦。咱刷落去，咱看到耶稣的譬如内底有迄个将土犁桑的迄种，迄个譬如。一般的人，连做田的人拢知影，先将土犁桑，然后野种落去，还会当收成好势啊。所以这个譬如一开始就有一个奇怪的所在，因为一般的常识。犁桑了土较野种，就会当得到更较好的收成。总是这个人野种无照牌理来出牌，照譬如所描述，这个人凊彩野对无？所以就有一粒种子落伫迄个路边，迄原文就是一粒哦，所以单数一粒。有一粒种子就落伫路边，互人吞打，飞鸟来嚼了；有一粒种子就落伫迄个石盘顶，无水就去互孤打去；有一粒种子就落伫迄个刺仔内底、刺皮内底，互刺皮来挖开。到尾只有迄粒种子啦。到尾只有一粒种子，迄粒落伫好土，就是已经挖松的土内底的迄粒种子落去了后，伊煞会当伫迄个好土顶头来结实100倍。所以，虽然照正常人来看，这个人，这个野种子的人。无照牌理出牌，总是主耶稣去照着这个野种子的人咧对咱讲，什么会叫做上帝恩典？上帝恩典就是伫遐的人看起来未结果子的土地顶头，这个野种的人嘛无当生，伊嘛共款野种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唔通当生哈。虽然咱感觉讲这个人的死记啊，的甲伊讲福音无，对伊好嘛无效啊吼。总是唔是安尼哦。上帝恩典是啥物货？
上帝恩典是莫当生哦，无当生，迄个看起来都袂结实的图，迄个定图啊，迄无可能啊。这叫做上帝恩典。所以头一项，这亚正的故事其实是咧对咱讲安尼，就亲像马太福音第5章44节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来做伙来读来。因为伊互日头出来，照歹人甲好人，嘛落雨互义人甲不义的人。有无？上帝恩典就安尼啊！日头出来，到讲你好人，你歹人，拢照啊，对无？无嘛。然后咱今仔日读这个经节，是对主耶稣家己咧解说这个譬如开始来读。耶稣咧对咱讲。是安怎咱会听无上帝话呢？有时是撒旦，伊要阻止咱听见。检采侪时阵，咱甲上帝话都无连线嘛。就亲像阮妈妈，伊伫厝内底，伊拢甲我讲吼，伊伫阮台南的厝，手机摕出来都无讯号啊。是安怎？伊就讲手机歹是无？伊甲我问讲手机歹是无？我讲毋是啦，妈妈，迄厝内底无 WiFi 啊。咱知影 WiFi， 在厝内底吼，因为迄个外口的讯号有当时也无法度入来，所以厝内底啦，所以我就教伊讲去装第4台的 WiFi， 迄个有网络，搭伫厝里，安尼伊就会通啊。个人伊后来通了，逐工就送迄个，恁拢知影，伊逐工就送一个图互我，所以要紧的是啥物货？爱有连线号有会通啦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咱若要靠咱的性命啦，要靠逐礼拜牧师讲道，是逐工懵拍开。Good TV 的电视台，就听牧师讲道，安尼就好。假使咱的性命若要挖靠遮的吼，早晚会打死，你知毋知？早晚迄个会孤打死。所以咱的性命爱靠啥？免靠别人的话。有当时牧师讲较济，嘛无效。有当时咱的性命爱挖靠甲上帝话有连结，有当时只要一句就好，咱就会当挖靠迄句来活一工，透过迄句话上帝话，咱来甲上帝祈祷。有当时只要一句话就好，所以早安贴图毋是无路用的，迄毋是无路用，迄有当时咱挖靠迄句话，就会当互咱的灵性活一工。所以请爱的其实虽然伫遮有当时咱听讲道，心内底会激动，总是当咱起身转去到咱的厝了，离开这个门，就感觉讲吼，安尼好啊，我这礼拜义务尽了啊，毋是哦。转去了，虽然你会当袂记得牧师所讲的话，请毋通袂记得上帝的话。所以这是第二粒经济啦。迄个第二粒经济是咧讲，你爱说字啦，请甲上帝有连线。佫有一粒经济落伫迄个齿仔内底、齿皮内底。主要所讲，这个齿皮内底，迄是互世间的钱财，互世间的荣华荣景所影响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就是伫咱心内底的心思意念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心内底的心思意念，若拢是钱财宴乐顶头，心内底拢想讲我等下中昼顿要食啥？那安尼，伫咱内底上帝话就藏袂牢。所以咱读到《路加福音》第8章第15节，
咱做伙来读这段经节，路加福音第8章15节。做伙来读，来，落伫好土地的，是人听到信息，用诚心善良的心接受，耐心听候到结实。换一句话来讲，主耶稣咧对咱讲，啥物话叫做落伫好的土地，就是真正会听见。这所有的土地，拢有经济压着，对无？这所有的土地表示啥物话？这所有的土拢听见啊！咱这个人的心若是一片土地，那安尼咱有听见啊？因为上帝话来啊，总是咱听了，咱放伫搭落。所以主耶稣咧对咱讲，若想要做一个真正听见的人，就要用顺诚实善良的心来接受。这个现在的台语翻译做接受，接受原文的意思叫做真安来掠条啊，安安来掠条。换一句话来讲，用诚实善良的心。安安掠条上帝的话，成做咱生活的重心，成做咱性命要紧实践的所在。所以，这个譬如另外上尾也咧对咱讲一项要点：安安掠条行出来了后，爱耐心听候。换一句话来讲，经济落去了后，什么时阵会满意？什么时阵会慢慢大长？迄需要时间对无？需要照顾，需要水分，需要人好好栽培。那安尼，伊就有可能会生成做百倍。这就亲像上帝国，上帝国不是第一天一天就随时会当成就，不是。上帝国是慢慢忠诚。假使咱有耐心，上帝国就会结实伫咱生命的周围。假使咱也种落去真好的种子，然后好好照顾，伊安怎生出互咱疗伤未到的大长，生出互咱疗伤未到百倍的成长。假使有一天，咱也发现，我身躯边的人拢开始改变，连我也改变啦。那安尼有可能就是上帝国的实现，伫咱所伫的所在。当咱若开始发现这点，那安尼就表示咱真正听见啊，咱真正听见上帝的话啊。就亲像主耶稣说的。这个譬如，咱做伙来读这个经节，路加福音第8章16节到17节，做伙来读看卖啊吼。无人灯点了，用红啊盖起来，也是放伫面床骹，是甲伊插伫灯台顶，通互入来的人看着光。因为无一项稳捌的未显露。无一项暗藏的未露现，未互人知。迄个菜吼真特别，即摆经的迄个字，用这个字来表达吼。主要所讲，咱所结出来的果子，就亲像灯共款。灯爱互人看见，因为灯。主要的作用毋是咱看灯对无，是互人照光咱四围。所以一个灯一拍灯，若放伫门窗骹，也是用红啊放起来，安尼迄就戆人啊。迄灯无法度发挥功用，因为安尼主耶稣也提出警告。路加福音第8章18节刷落去安尼讲，刷落去安尼讲，来18节。我电脑小可有宕机，所以我好安尼好。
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。所以要注意要安怎听，因为有诶要互伊搁较侪，无诶连伊家己想讲有诶，嘛要甲伊抢起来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主耶稣咧问咱性命诶这窟田、这片土地，拢野啥物？主耶稣咧问，请问你的心，规工拢咧想啥？拢咧听啥？拢互啥物货所占满？爱世字，咱所听到的，咱的心所占满的，规工若是想讲好，我若投资这个，一工就互我冒死啊！我相信咱最近也是自古以来，我差不多一两礼拜都会听到有人报名牌，互我知。报啥名牌？嘿，你来加入阮的股友社。咱毋知有接到这种电话无？好无吼？好，咱若规工拢想讲好，迄个一工就还是规工就想讲，有的人就想讲要借钱互你，遐好康吼。规工拢有人敲电话来讲要借钱互我，搁那免利息的，若上了利息就艰苦对无？总是咱的心思，若规工拢想讲，嘿，迄个国家都无听我的，我若占领伊就听我的。我相信最近大家拢有注意这个新闻。啊，你敢知后果是安那？伊家己想讲有诶，迄个嘛要来抢去。后果就是安尼啦。你规工拢想讲，迄是我诶，敢有影？规工拢想，规工拢想。当你想诶真正对全世界讲出来的时阵，迄就变做恐怖分子啊！你知无？敢有影是你诶？有当时啊，咱想诶，咱想讲吼，我若占领安尼，迄就是我诶啊。等到咱看迄个效果，因为咱现在拄仔咧见证21世纪有史以来第一线的报道，因为今仔的世代的战争，甲过去的世代无共款，你会当暗暗啊毁灭一座城，迄无人知，因为过去无手机啊。无遮个摄影机，随时现时就报互你看。即摆毋是哦，即摆你做啥物歹，现时就报互你看。然后你互偌侪人踢靠，现时就报互你看。所以今仔日的战争，甲过去的战争完全无共款。然后今仔日的做歹，嘛闪袂掉。刷落来的天罚。今仔日是总会所定妇女奉献主日，随常咱通常用3月上晚近3月8号国际妇女节这个主日来实施。咱知影3月8号妇女节是安怎来？3月8号，毋是妇女拢3838咯，毋是安尼哦。因为伫19世纪，英国因为工业革命、经济快速发展，才会工厂请一个查甫的，会当请3个查某的。了解无？随常现在嘛共款，伫咱的职业场内底，女性的工资甲男性有无共款？咱知影，真侪所在拢是安尼。女性的工资甲男性无共款，古早就安尼，而且古早搁较过分。19世纪的时阵，请一个查甫的会当请3个查某的，安尼要请查甫的请查某的。
安尼当然嘛要请查某的啊。所以当时英国工业革命了19世纪，请真侪工厂内底请真侪女工。当时因这女工有真长的做工的时间，因的工课环境真危险。这个原因，直到这女工伫1857年3月8号就上街头来抗议游行。总是因去游行，过工是毋是搁爱去做工？是，嘛是去做工。这个工厂的头家就看讲啊，一寡人尔，所以嘛无要改善。所以后来演变成做每年的3月8号，这个女工拢上街头抗议。每当的3月8号，直到50冬后。1908年的3月8号迄天，有15000人的女性上纽约的街头来抗议，因争取权益了，才渐渐受到重视。后来3月8号这天，才成做国际妇女节，所以唔通阁讲这天是3838咯吼。这天是真严肃的一天。实际上，伫这个披露进前，主耶稣路加就对咱讲，神学家认为这段记载是圣经的珍宝，因为伫圣经其他的所在无出现，就是描述一群主耶稣有一群女的学生。路加福音第8章第1节到第3节是安尼讲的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来。过无偌久，耶稣逐城市、逐庄社行透透传道，宣扬上帝国的福音。12使徒甲伊做阵，有一寡捌互邪神附身，也是破病互耶稣医好的妇人人，嘛甲伊做伙去。其中有大粒的玛利亚，耶稣捌对伊身上赶出7个鬼。希律的管家考撒的某约阿娜、甲苏撒那，以及其他真侪妇人人，因捌用家己的财物服侍耶稣甲伊的门徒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伫遮就读到啥？读到耶稣除了有男性的学生。嘛有女性的门徒，敢毋是咧？不管是毋是伊捌受邪神附身、互病所牵连，搁大官的某，不管世间人看因性命社会地位，因拢是主耶稣的军队者。路加特别将这个记事放伫主耶稣这个譬如进前，神学家讲。这有伊特别的意思，伊要对咱讲，啥物货叫做好的土地？好的土地，敢只有查甫尔嘛？好的土地，嘛有女性。好的土地是遐听愿意去行的人，女性敢毋是搁较侪？所以当时伫犹太社会内底，这女性，因为因一个月固定拢有经期，伫迄个期间，因拢互人看做无清气，直到因会受排除伫信仰群体以外。相时因伫女性伫当时的社会内底无地位，受看做是男性的附属品。相时伫基督教会历史顶头，嘛有一段。对莫大粒的玛利亚来侮辱的历史，因为主后591年，教宗格里国一世，伊伫讲道的时阵讲，这个莫大粒的玛利亚贪慕虚荣，伊放伊的头毛，行为无好，做出歹代志，上尾伊的结论叫做兄弟啊。更较清楚，
真清楚，莫大粒的玛利亚是一个基女。后来，伫1896年，一个德国的学者，伊伫开罗，埃及的开罗，发现一个古卷，叫做《玛利亚福音书》。这本册虽然受人断定是主后2世纪所写的，所以是伪真。总是因为伊是古卷，所以嘛会当互咱知影初代教会一寡实况。这个经卷将玛利亚描写做主耶稣搁活了后，初代教会的领导者。伊对这个使徒讲：莫搁哭啊，莫搁惊。伫迄本古卷，这个故事上尾是描述彼得。彼得听了，大大受气，讲主耶稣太启示予一个女性。这种代表一寡观点。久长以来，用男性做人类社会主要的观点，甚至包括教会。过去随常伫华人的社会内底嘛是安尼。伫东汉班固，伊就捌写一本册叫做《女戒》，册内底教这个女性爱卑微、爱弱小、爱谨守妇人人的本分、爱敬畏伊的丈夫、爱有妇人人的行为、爱专心、爱屈从。好听，讲好听，这叫做稳定家庭关系。事实上，这是对封建社会的偏见，认为一个妇人人生出来就是较低、较歹、较卑微，一世人拢爱倚靠伫厝里，细汉的时倚靠老爸，出嫁了后就倚靠丈夫。这个观念，久长以来就牵制台湾的社会，随上古早的社会嘛同款。这拢是对女性的限制加拘束。直到近代，鲁迅伫民国开始的时阵，伊讲这本册叫做《真丑陋的封建思想》。理后嘛安尼讲，伊讲这本册叫做集合压迫女性思想的集合。直到20世纪，女性的权利才慢慢得到成长。对莫大粒的玛利亚，伊的观点嘛是安尼。教宗方济各，伊伫2016年6月份的时，伊宣布将7月22号列做罗马年历内底庆祝的日子，定这天来纪念莫大粒的玛利亚。教宗方济各伫这个伊的讲道顶头安尼讲，伊讲莫大粒玛利亚伫主耶稣空的坟墓进前啼哭，这个提醒咱，有时阵伫人生内底，只有透过目屎，咱才会当看到耶稣。只有透过目屎，咱才会当看到耶稣。莫大粒的玛利亚甲夏娃无同，夏娃将死亡带到人类生命的发源地，总是莫大粒玛利亚是伫死亡的所在宣扬生命。这拄拄显示主耶稣对伊有特别的计划甲慈悲，所以天主教教廷甚至做出解说，因讲除了迄12位使徒，第13位的使徒叫做保罗，然后第14位的使徒就是莫大粒的玛利亚，因称伊做第14位流目屎的使徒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连上保守的天主教会，拢定心来关心莫大粒的玛利亚，
这拢咧对咱讲，请换一个角度来看女性伫主耶稣军队主耶稣的人因的地位。提醒咱上开始军队主耶稣的门徒内底，就一群妇女。上时教会对一开始到现在，我相信来用投票，现场的男性会投输，因为女性一票，男性也一票，对无？咱算看卖啊，伫现场有偌侪人用骹投票，伊要来军队耶稣。查甫会输哦，你敢相信？大部分拢是女门徒，现场算就知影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就亲像主耶稣咧对咱讲，真做好徒的关键，就是咱怎样听，遐会专心去听，并且照安尼去行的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侪拢是女性。遐个女性伫社会、伫厝内底、伫教会内底，拢扮演要紧参与的角色。上要紧的是，因虽然时常流目屎，就亲像《红楼梦》内底所讲的，女性是水做的。总是也亲像教宗所讲的，爱知人的性命内底有时阵只有目屎，才会当看见耶稣。但愿咱拢通看见耶稣，听见伊的话，并且伫咱性命所伫的所在，耐心静坐，听候直到结实百倍。做伙来祈祷，求上帝帮咱扶持，互阮对你来得到快乐。求上帝引带，互阮愿意听，知上帝你的话语要入阮的心。求上帝引带，互阮真实行出你的话。嘛纪念伫阮生命中遐要紧的女性。伊伫阮生命中做出要紧的贡献，才会拢要帮助阮，互阮真正会当纪念伊，活出这个价值。阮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，阿门。求主将你的话刻在伫我心，这是我要互大家看这个妇女奉献主日的一段影片。这个影片是妇女宣教女宣道会，我拄有讲过吼，伫礼拜前我就有讲过啊。今仔日除了是马街庆祝马街来台150周年的礼拜以外，今仔日上时也是妇女奉献主日，所以今仔日有特别业奉献茶啊。所以当咱看这个影片，可能我咧想讲伫讲话进前，就会放煞大概2分钟。当咱咧看的时阵，咱会当做这个祈祷，咱纪念这个过去伫咱中间宣教的女性，也帮咱扶持，互这个宣教的运动接续伫下来的台湾。咱做伙来听甲看这个影片，差不多2分钟了吼。从头来了哈，对头来好不好？对头来哈 ，OK。
到家的好吼，到家的好，帮我卡掉吼。咱手中有州保业的奉献地，因所要做的事工，拢伫这个奉献地后壁，所以咱也有感动，咱会当为因今年，这是刷来今年所要做的事工来奉献。愿上帝帮咱扶持，互妇女伫台湾这个宣教的脚热，持续上时也得到祝福。即时来吟圣诗494首，494首。对玛利亚出世耶稣，对玛利亚出世耶稣。请起立。吟全首。对玛利亚出世耶稣，你有君天妇女地位，欢喜家人姊妹热心，甲你当讲服务人类。亲像上帝无声听他，保护全地，照顾全民，张望主人表达感情，春秋夫妻团常关心。人生观念爱，观念一切，拢受男性左右。当拢有分离，也造成苦，愿你坚定定心分享。上帝求你掌愿来世坚强，以及温柔调情，有人那难度本性革命，从这奇妙美丽。请坐。即时来奉献，请陆敏珍姐妹、吴秋红长老娘，请。
即时我来报告大师，咱来读今仔日的金句。我读一遍，会长读两遍。伊应讲，我的老母甲我的兄弟，就是迄个听上帝的道理来行的人。路加福音第8章21节，请。我的老母甲我的兄弟，就是即个会听伊说迄个来行的人。路加福音第8章21节，伊讲，我的老母甲我的兄弟，就是这个拿上帝道理来行的人。路加福音8章21节。请掀开周报第1页。第一面后礼拜，服侍的人员请家己来看。3月份的服侍人员，请你家己来注意。第2页周间聚会，请大家家己来看。第3页是咱大个小组互相关心大岛的事项。如果你有新更加需要请来大岛的人，请你家己讲你的组长来登记。第4页是咱的奉献的明细，若有订单，请你往办公室来更正。第5页消息报告。本主日3月7日是咱妇女一年一届的妇女时光纪念主日，请委员时光关心大岛。第2项，3月份职业长职长老陈祖德执事郑亚中、黄文光。第3项，关怀部今仔日要开会吼，咱改伫后礼拜3月13。第4项，3月份定期的中执会伫中昼12点，伫701会议室召开，请中执出席参会。会后煞只要开小会。请小会员出席开会。教育部线上会议3月7拜一暗时8点召开，请会员参会。后主日3月13教会小组会议，伫3月19拜六领袖高峰会结束了后召开。请各区的区长小组参会。教会消息：第1项，教育部综合金审查委员会公告，今仔日开始接受110年度第1学期综合金申请。到今仔日中昼12点10止，要申请的同学，请伫即个时间内甲相关的资料、影印、申请表、刷卡记录、甲服侍表、甲收集的周报，交予各班的老师、主任、团课辅导，也是6楼办公室。伫信啊、公报啊也有。第2项，教会爱餐目前采取各单位团课，恁若是有需要去办公室登记便当。第3项，东门国小咧租的20位汽车停车位已经开放予会友使用，有需要就去收费室来摕迄个停车证。第4项。每礼拜3配合双年团课活动，乐龄关怀据点，因为桃园区同款有个案疫情发生，
所以3月份赶快讲席停机主会。告解消息，德中长职联谊会3月12号拜六上午10点，伫杨梅教会举行。特别邀请吴春成博士董事长专题演讲，壮士带来了战国策缘起，欢迎长职同工报名参加，有准备点心甲午餐。教会中级同工101训练。咱下骹即个表有时间表请大家家己来看。其他消息，合作社理干事会伫3月13中昼12点，伫701教室召开，请理干事出席参加。请牧师补充报告。我来补充报告一项就好。后礼拜六有2场的演讲，甲迄个学习，一场伫杨梅教会，一场伫新德教会。这不只是中级同工来参加尔，我嘛要邀请咱中间若有意思要参与的，请会当互我知，然后我会当主办单位来报名。嘛欢迎做伙来参与，因为这个伫后礼拜新德教会这场其实是一个训练会，特别是新媒体的时代，特别邀请平镇浸信会的4位主要咧负责新媒体的同工，因来做训练，所以我认为这是咱若愿意投入服侍。伫咱教会内底，咱其实宣告，今仔日个时代，咱爱用新媒体的方式、态度来观看，所以咱会当来参考别人是安怎做。当然，无得靠咱教会有法度拢做，总是咱教会嘛爱迎接新的时代。所以欢迎，不只是中级同工，要邀请咱中间，假使咱也有意愿，请咱会当来做伙参与。愿上帝帮助扶持，互咱的教会日日进步，上时，互咱的教会真正有上帝完全的祝福。祝福差遣第395首，395首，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。395首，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。请起立吟全首。至圣天父，阮感谢你，受恁带，甲你相见，心内罪恶，伫你面前，对主宝贵到底世界，愿你所要，我秒尽力，因我心乐，给好给己，献出一爱，最后梦游，因错朗朗连呼地球，我们细说，
救主释放，困苦的人属因快乐，相信因主高我当行，愿夜孤寂眼可一秒。请咱做伙来领受祝福，甲差遣。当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天父上帝永远的听痛，圣神的相通，甲咱大家做伙期待。对这时，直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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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请坐。电压没倒。平安礼，请互相请安。